邻居故意对着我家门把手咳嗽，我把他的所作所为发到小区群里。当晚他们的儿子死了，邻居要我偿命，大家都不要开门。425那女的正在挨家挨户的吐口水呢，有病吧？真没有素质。325住户说道。425，你现在知道为什么昨天晚上没人帮你家了吧？你再这样做，我们就报警了。你们都是凶手。没有备注的那个人回复道。哈哈哈，你男人不是说只是大号感冒吗？真是刀子不落在自己身上，不觉得疼？谁都不是凶手，你们儿子就是被你们自己害死的。李梅红在群里破口大骂，其他人也看不下去了。兄弟，你这话就有点过了，要尊重死者。哼，一群圣母，进群都要改备注的，你为什么不改？那人干脆利落的改了个备注，526的你爹。李梅红怒道：526，我今晚就让你去陪我儿子。我可不下地狱。我皱皱眉，这人的嘴也太毒了吧。第二天，公寓群又炸了，有人发了一张血淋淋的照片，526的房门大开，男人倒在血泊中，已经死去多时。我手速很快，将图片保存了下来，下一秒图片便被群管理员撤回了。别发了，小心群被封了。到底怎么回事啊530个女生情绪已经崩溃了。我早上上班，一打开门就看到他死了，我该怎么办啊？我不会被当成杀人凶手吧？先报警。我已经报过了。他家没锁门吗？门大开着。不会真的是425的人干的吧？这种事情没有人敢妄下结论。刘涛还在警局里，难道是李梅红干的？有人感叹道：哎，这楼里越来越不太平了，我已经想搬走了。真羡慕，我已经失业半年了，搬不起啊。警察来了。我观察着现场照片，照片是目击者从自己房间门口拍的，死者面部朝下，应该是被人从背后偷袭。图片有点模糊，看不清伤口到底在哪儿，肯定不在背上，难道是脖子？死者房间杂物比较多，但没有四散一地。我脑子里浮现两个词：熟人作案，一击毙命。我把照片放大看了好久，没找到凶器，应该是被凶手带走了。不过凶手不是李梅红，两个人跟仇人一样。526的男的不会和和气气的请他进屋，更不会把后背交给他，那会是谁呢？有人敲门。王女士，我是杨警官。估计是来问我话的。杨警官和一个警察站在门外。你认识住在526的人吗？只在楼梯间打过照面，大家都戴着口罩，我甚至不太知道他长什么样。但是他刚搬来的时候，因为噪音问题，跟425一家发生过很多次冲突，好几次差点跟刘涛打起来。有报警吗？他没有，但我偷偷报过，都没能有效解决。慢慢的，大家都佛系了，不能改变环境，就开始改变自己了。昨晚你有看到或者听到什么反常的动静吗？其实昨天晚上526的人来找过我。杨警官抬头看了我一眼，眼神变得犀利了一些。详细说说。大概是8点多，我听到有人敲门，看监控发现是一个男的，他说他住526，让我打开门，想跟我说点事。我一个女生，哪敢给他开门啊？他还没戴口罩，太不自觉了，我就让他在门外说，他非要进来，我就不搭理他了。他见我不理他了，骂了我2句，去敲我对面的门了，但我对门那时好像还没回来。可以看看你的监控吗？我点了点头，监控画面和我说的差不多，并没有什么有价值的东西。我看着杨警官眉头紧皱，猜到这案子很棘手了。杨警官，反锁门的案子有什么进展吗？现场有没有发现什么指纹 DNA 呢？杨警官瞥了我一眼，别瞎打听，估计是没有。我压低声音问道：杨警官，526的人不是李梅红杀的，对不对？你为什么这么说？我把自己的推测说了一遍。他朝我伸出手，手机给我。我乖乖把手机解锁递给他，然后我眼睁睁看着杨警官把那张案发现场图删除了。别乱保存照片，你这小姑娘胆子那么小，好奇心还那么重。你昨天说你要搬家，找好地方一定要立刻跟我说，之后还会再找你问话。好的，那刘涛什么时候出来？你也要立刻跟我说。一定。